詹姆斯父子同台终于要来了，儿子季前赛首秀表现拉胯，老詹在场边面色铁青，终于坐不住了，决定再助儿子一臂之力。上场比赛，布朗尼迎来季前赛首秀，然而面对森林狼队的防守多次被帽，仅仅在垃圾时间得了2分。赛后，主帅雷迪克为了顾及老詹的面子，只能夸布朗尼防守强硬，有望成为那种高压防守的后卫。詹姆斯如果再不出手，布朗尼恐怕真的要去打发展联盟了。这不，主帅雷迪克明确表示，詹姆斯会在与太阳队的比赛上场，届时老詹父子同台将首次亮相。詹姆斯上场能否激活布朗尼拉胯的进攻呢？这很有可能，以詹姆斯的为球能力，只要布朗尼别太过浪费机会，得分过双都是有可能的。此外，詹姆斯很有可能通过一些方式让布朗尼扣篮，从而提升信心。如果老詹都扶不起来，那么布朗尼真的就无药可救了，基本上要去打发展联盟了。让我们一起期待父子同台的场景吧。